这男的？我爱他给我的生活。我已经不小了，不想再拼搏了。趁自己还年轻，赶紧找一个舒服的落脚地儿啊！你这个落脚地已经有人了。凭我的直觉和这个视频，我断定，这个男人有老婆。不可能！一个50多岁的老男人没有结婚，没有孩子，不是生理上有问题，就是心理上有问题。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他告诉你，他离过婚，但是他没有告诉你他家里的电话号码。只要他一离开你，他的手机就是关机。他是离过婚，之前的老婆根本就不爱他，就是图他的钱。这种话你也相信呐？关机吧。嗯。你跟我说说吧，你们俩认识多长时间了？现在几点？10个小时，在回来的飞机上认识的。好吧，我承认，我确实搞不懂你们85后的人，真的。可能他是真的有什么事儿才没开手机呢。再说，我要是跟他结婚，就不会被老妈逼着回老家了。我可不想离开这个陪我成长的地方。哎呦，我说我的傻妹妹，你们2个人刚认识10个小时，那你跟我说说吧，这10个小时里头，你对他都了解了一些什么情况啊？我都查过了，好歹我也阅人无数啊，我有这么容易被人骗吗？他是老板，我都去他们公司考察过了。地址你知道吗？就在中关村科技楼19层1902瑞华科技。我们俩说好的，只要他没事儿，我们每天中午都会在楼下的西餐厅一起吃饭。小燕儿，情报掏出来了吗？那个男的叫张瑞，在海淀科技楼1902开了一家瑞华科技公司。每天中午呢，他会和亦菲在楼下的西餐厅约会。好了，就这些了，千万别说是我说的，阿姨。欧了。谢大哥，明天有任务啊！你干嘛呢？写博客呢？哎，我听我哥说你弄了一个什么少女时间的网店。我看看。我就这么多人留言，不错啊！我看我从70后捋到90后，没有谁能像你这么敢让梦想照进现实的。行啊你小妞，你就是未来的凤凰女了。不过就得看赵大聪是不是凤凰男了。哎，打听一下，什么是凤凰男呢？这你都不知道？就是没有任何官复背景，靠自己打拼出一番事业的男人。哦。那赵大聪是凤凰男还是草鸡男啊？无声。那个楚楚好吗？不好，你还不进去看看他？那个，我托朋友买了一些进口的止疼药，我知道他一劳累就会头疼。你说你们俩是不是死要面子活受罪呀？我就不明白了，2个人手也拉了，嘴也亲了，哪有那么多自尊？知道什么叫夫妻没有隔夜仇吗？这不是仇不仇的事儿，他不理解我，我也没办法。谢谢。哎，等等，告诉你一个大八卦，虎一飞回来了，而且还带回来一个爹。爹？现在小女生找老男人就叫和爸爸谈恋爱。他真不挑嘴，拜托了。
刚才在门口碰见赵大聪，他给你买的药。你要是想他呢，就去找他，千万别折磨自己。他要是想明白了，自然会来找我；他要是想不明白，这架算是白吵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也别好强。如果有一天赵荣生真成大老板了，你就更没有机会回头了。要是真有那么一天，说明我不回头是对的。那正好，我回头。爸爸，哎，小宝，再吃一口。亲爱的宝贝，你呀，一会儿送孩子去幼儿园，早早回去吧。我晚上一定早早的回去陪你啊。走，行了，后背不用排了。怎么样啊？绝对漂亮，尤其这，哎呀，我说他们拍的怎么样？至少一打子。行，正剧组的。来，宝贝，再吃一口。漂亮了。哎，再吃一口。你别吃嘛，你别就喂我。恶心谁呢？喂完你儿喂菲菲啊？你谁你？美凤阿姨，你戴这假发还真挺合适的。哎，你们怎么也在这儿啊？你们吃了吗？菲菲呀，这男的有家有口的，他骗你呢。这是我妈说的吧？美凤阿姨，请你转告我妈，她这招还真没用，她拆不散我们的。菲菲呀，我亲眼看见的，他女儿叫小宝，他老婆叫娇娇，是不是？我没女儿，没老婆。菲菲，别信他们。有本事你把手机拿出来，你调出娇娇的名字拨过去，我跟他对话。手机没电了。哼，我一猜你就不承认，我给你拍下来了证据。那个女的哈，就是他老婆，她正在喂他们冰激凌呢，你看看。好好搂搂哎。为什么要骗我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装什么纯呀？上飞机10分钟你就勾搭我，你装什么清纯？我怎么勾搭你了？你看看你吧，当初你小燕姐说你的时候，你还不相信，结果怎么着啊？这就是一陷阱啊！你啊，得引以为戒，知道吗？你好好谢谢美凤阿姨，要不是美凤阿姨这么机智勇敢，你就损失大了。是啊，美凤，你是替我除了块心病，太感谢你了啊！哎，说什么谢呀，都是自己家的孩子，当父母不应该的吗？美凤啊，还是得谢谢你。你谢我接着。哎，这荣生怎么样了？这楚楚也没见来。哎呦爸，人家俩人的事儿你就别跟着操心了。管完姑娘，我该管儿子了。